重点的时刻，让他整段。第一次见面看到你，你就是虽然我们没有讲话，可是感觉就是有一种很亲切的和蔼可亲，对的感觉，感觉没有很有距离感，就跟我看到你，我看到你和萱萱还有爱婷。我当下第一个感觉也是觉得你好像是最没有距离感的一个人，因为第一集结束就你选我之后，然后到我们约会之前，就一直跟自己说，不能那么快就晕船，不能太晕这样。后来我们去约会之后，就觉得好像没有关系了。什么意思？就是觉得我们两个很合啊，然后就觉得好像。就我们之间的一切都很对，那我问你一个问题，其实你那时候为什么会想要亲我？就那时候我们就是有达以上恋人位嘛，我就想说直接问你可不可以亲你，因为如果我觉得可以亲，就代表你要让我成为你的第一任男朋友的意思。那目前播出的这几集里面，最喜欢哪一集？最喜欢的我应该是我跟你是对手的那一集。第二集，你跟爱婷一组那一集。第三集。对，第六集。啊，对，第六集。第五集。对，第五集，因为那一集是要男女对抗，然后我对抗刚好是跟你。然后印象最深刻的就是那个 BB 糖，你问小 B 为什么先要剪我？我没有怪，我没有怪，你怪他、啊？我没有要怪，我只是说我是。反正那时候就是你要吃嘛，那已经都滑到你那里了，然后你突然抬头，然后那 BB 糖就跑到我嘴巴，真的，我觉得有亲到。其实我很喜欢我们去约会那一集，因为。我们去约会的时候，那时候是更多的是我们之间的互动嘛，然后原本都只有我的视角，看完那一集有点像第三视角去看我们的约会，就有点重温的感觉，然后又可以知道你那时候在想什么。那你知道我那时候在想什么吗？知道啊，你很喜欢我。我觉得参加这个节目之后，对我的生活也有很多不一样、新的好的改变，也交到男朋友，也交到一群好朋友。最后问一个问题，就是参加了这个节目，会有让你兄弟一见钟情吗？其实我本来就没有很不幸，因为对我来讲，本来就是第一眼的好感很重要，就是你要第一眼先对这个人有好感之后，你才会想要。更多的认识他，这个过程真的是也是印证了我一直以来所想对于爱情的想象，就是我真的也是一开始就第一眼就真的是三个男生中对你最有好感。那你之后就经过这次我们一起来澎湖玩，那你之后还会想要跟我一起去别的地方玩吗？去哪里？你想要带我去哪里玩？你想要去哪里玩？你要带我去我想去的任何地方。打哥哥，你不能因为现在我喝多了趁虚而入。可以啊，一定会，没问题。